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台湾男的频道。今天这部影片呢，我们又要来跟各位分享关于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的最新资讯啦。各位，不到1个礼拜的时间呢，我们就会迎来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的台服降临了。那么相信会点进来这部影片的你呢，都跟我一样非常的期待这款游戏的推出，对吧？今天这部影片呢，我们会来回答一些呢我自己私讯收到很多观众问我的一些问题，以及呢可以就一个我自己作为日服老玩家的经验来跟各位做一些版本未来式，告诉大家你该如何合理的去分配游戏的资源。那么话不多说，我们影片开始。南开高热，爽就站起来啦！好的，那么首先呢，第一个问题就是有一些人会问到我说，这一次的这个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是原厂直营吗？还是代理商呢？目前呢，我们直接进去 App Store 里面搜寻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你会看到它的开发者已经就是 Diamonds， 也就代表呢，它有很高的可能性呢，会是由原厂来直接直营的。在日本呢，则是由 G Holdings Corporation Limited 来负责它的营运，所以要查询营收方面的资讯呢，我们就必须要从2间公司来做查询。首先，各位在画面上面现在看到的呢，是 Diamonds 这间公司呢，在 Android 跟在 iOS 方面的收入哦，有分国际服跟韩服，他们的收入呢，目前来说都是很低的。那大家可以看到，在最下面这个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虽然已经上架了，但是因为实际还没有开始营运，所以这个收入呢，我们也是没办法把它算在内的。那我们再来看看它在日服这边的营收目前是多少？到了日服这边呢，你可以看到它的营收呢是2个月前更新的，最近30天的营收呢是90K 美金哦。就算是到了以他们营收为主的 iOS 的部分呢，7天前更新的营收也只有到200K 哦。以一个手游来说呢，收入只有200K， 其实已经算是相当的低了哦。那么很多人看到这个可能会很紧张哦，会问说，这个游戏的营收这么低，那这个厂商是不是要倒啦？各位不用担心哦，它呢可以有2个面向来解释。好，首先大家要知道哦，一个手游的营收呢，不全然一定要来自于氪金哦。像包括呢，你可能在之前玩过的一些比较复古的手游，像是什么水果忍者啦，什么愤怒鸟啦，这个已经暴露我自己的年纪了。反正呢，你只要是有玩过这些游戏的人，你都会知道哦，你可以呢在游戏当中去点击某些广告来获得奖励，对吧？那么同样的，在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这款游戏里面呢，你也是可以透过去观看广告来取得资源的。比如说，就像是你如果想要有更多体力的话呢，你可以在这边选择这个广告试听，那这样子一来，我只要透过看广告，我就可以获得一些资源了。那么这就是这个游戏非常佛心的地方啊，它不是把所有的营收呢都算在玩家的身上，而是有很多的营收都是透过玩家来观看广告，并且从中取得营收哦。所以其实它有非常多的资源，是不需要你点进游戏里面就跳出各种礼包，告诉你这个一定要氪金，那个一定要氪金，所有东西都要氪金。当然，一款游戏如果没有玩家氪金，那肯定是完蛋了，对吧？所以里面当然还是会有一些基本的氪金要素，但是就不像其他的免洗手游来的这么的严重，这么的 pay to win。所以就这个方面来说呢，你可以说这个游戏它的营收之所以低，是因为它根本不需要花钱就能够爽玩。当然呢，我们不排除另外一种可能性，是这个游戏它在日韩跟东南亚这里的收入呢都不够高，所以呢他想要来台服这边来一个特别版割一个韭菜，这样的可能性也不是说完全没有的哦。所以如果官方你在看这部影片的话，我希望你可以不要这么做，请 Diamonds 给我们台港澳玩家一个单纯干净的游戏环境，拜托了。那有一些人也会问我说，我需不需要刷手抽？有没有一些角色是我一定要抽很强势的角色呢？当然呢，我一定要先跟大家说，有爱是最重要的。毕竟呢，不是每一个人玩这款游戏都是要朝着竞技游戏目标为主，有些人可能只是希望收集自己喜爱的角色，组成一个战队，跟别人呢随意佛系打就好了。这个当然呢，绝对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如果你是想要在开服的时候呢，进度超前人家的话呢，接下来我所说的内容呢，你可能就要注意听了。东南亚服这边呢，是最近才刚推出的，对吧？距离日服跟韩服呢，已经落后了大概2年有了哦。所以呢，当然他们在刚推出这个新的伺服器的时候呢，一定会有一些加速抽奖策略。所谓的加速抽奖策略就是呢，它在一开始并不是一池一池的慢慢出，比如说乌野的某个角色慢慢出，或者是青叶晨曦的角色慢慢出，不是，它在一开始呢就直接放出了所有在
百鸟泽以前的学校的普彩池哦。什么叫做普彩池呢？比如说各位可以看到啊，在这边有非常多种不同版本的日向翔阳跟影山飞雄，对吧？有夏日祭典版本的，有1周年特别版的，也有王冠版的等等各种不同的版本哦。但是这些呢都是所谓的限定版本哦。在这些版本之前呢，有一般版本的角色，这个就是我们俗称的普彩池。那么东南亚服呢，就是一开始去推出了在百鸟泽学校以前的所有角色的普彩池，让大家来抽哦。你看到现在在画面上方百鸟泽以前的，比如说乌野、英居、伊达宫、青叶城西、长波、善南、角川、条善寺跟和久谷南高校这几个学校呢，是在一开始的普彩池当中推出的。好，那么回过头来说呢，哪些角色是普彩池当中非常强势的角色呢？这边我们就要讲到4大技能是所谓的强势技能哦。第一个就是打手出界，第二个就是斜线，第三个就是进入妨害。第4个就是软式拦网，那软式拦网呢是用来 counter 打手用的。那我的普池角只要有这些技能，就代表一定就强了吗？以进攻技能跟拦网技能来说，是的，但是别忘了。各位，排球这个运动最重要的一个技能是什么？接球，对吧？所以接球技能多不多样化，对这个游戏的角色强弱来说呢，也是相当重要的。那么这个游戏当中呢，有一个机制叫做被动接球机制，在接球失败之后呢，可以把球救起。那么有的角色呢，它非常强势的地方就是在于它有所谓的双被动，就像是各位现在在画面上面看到的普池版的黑尾铁朗，它的接球被动技能就有2个被动技能哦，有飞身救球的被动技能，还有另外一个是用脚救起的被动技能哦。所以如果呢你这个角色把2个被动技能都点到非常高的话，那么你的救球几率就会大大的提升。在这里我就不多做介绍自由球员跟二传手了。这个部分呢，我只能说选你所爱就可以了。那么我们会特别把重点呢放在介绍主攻手跟蓝中。好的，那么各位目前在画面上面看到这些角色呢，是拥有打手技能的普彩角色。那么东风呢，是唯一在普彩池当中呢有着彩色打手技能的角色。那么其他的打手技能呢，通通都是金色的技能哦。那特别要注意的是，有一些角色的图形，你会发现我把它放得特别大的原因，是因为这些角色呢，它除了拥有打手技能之外呢，它同时也拥有飞身救球的被动跟脚救球的被动，它的双救球被动的技能哦，分别是英居的海信行跟和久谷南的川度顺己。再来是拥有大斜线技能的角色，所有的斜线技能呢，它的等级通通都是金色的等级。那如同各位在画面上面看到的，目前呢只有黑尾这个角色，它同时拥有斜线技能跟双救球被动。再来下一个是拥有进入妨碍的角色，那进入妨碍呢，也算是拦网当中呢非常好用的一个技能之一。在普彩池当中呢，所有的进入妨碍都只有金色的等级。那唯一一个呢，同时拥有双被动又拥有金色进入妨碍的角色呢，就是塔拉。下一个是拥有软式拦网技能的角色。那么大家也可以看到哦，唯一拥有软式拦网并且有双救球被动的角色呢，又是他黑尾铁朗哦。所以呢，黑尾铁朗呢可以说是初期必抽的一个强势拦网角。我认为比较全面的角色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黑尾铁朗了。再来，我们要来讲到这个游戏的核心系统，也就是技能系统哦。跟大家分享哦，我自己呢之前在玩排球少年 Touch Your Dream 的时候呢，其实算是一个比较晚一点入坑的玩家哦。所以呢，我自己这些角色虽然等级都已经升到最高，而且都满突破了，但是我的技能等级呢，却大部分都零零散散的，可能只有20级等、30级等，高一点的顶多70级等哦。像你如果看到呢，现在在画面上面这些都是 Max 等级的，代表这些呢都是大佬了啊。他们都已经玩很长一段时间了，并且呢，每一次活动的资源都有稳定的拿到，才有办法把这些角色的技能呢全部都给它满强化哦。那么我只要花钱，我就能够拿到这个碎片了吗？答案呢？不完全是，因为你如果要直接用这个亿购买技能碎片的话，是非常非常昂贵的。我不推荐你去做这件事情，除非你是盘子。那么你只要呢每天都有打完每日的各种活动，你都可以稳定的去拿到各个技能的强化碎片。那技能一共会分为4个等级，分别是铜、银、金，还有最后一个是彩。那么彩色的技能等级呢是最难提升的哦。基本上呢，这种彩色的技能碎片啊，你都会需要耗费大量的资源才能偶尔购买到1、2个哦。你每一天只要有解完各种任务呢，你都可以直接在商店当中呢去购买这些技能。
比如说像这个地方每日零时会更新哦，那这里呢就可以直接购买这个银色的技能碎片。再来，如果说啊你有解完各种活动的话，活动当中也会有一些技能碎片呢是可以直接购买的。就像各位看到这个活动呢，它总共有5张铜碎片、5张银碎片、5张金碎片，还有5张彩碎片可以购买。然后如果是跟玩家实时对战的话呢，你有这个对战币，你也可以在这边1周购买1张哦。所以这一种碎片的资源呢是相当有限的，所以我建议大家呢一定要把每日的这些任务呢都解完。解完之后呢，把这些技能碎片保留下来，点在你的本命角的技能上面，这个是最重要的事情哦。各位千万一定要记得这件事情，技能碎片才是这个游戏的本体。而它是很难用氪金来硬氪上去的，它必须要靠大量的时间累积，你才有办法呢拿到足够的技能碎片，把角色的技能呢给点高。那么铜、银、金、彩这些技能呢，我认为 CP 值最高的技能呢就是铜的技能哦，所以我会推荐大家呢，如果你看到这种铜的技能呢，都优先给它升满就对了。尤其最重要的是这些接球的被动技能，请你一定有多少资源就投注多少资源进去哦，非常重要。我曾经有一场啊，不管我怎么杀球，我用各个角色，我用牛岛，我用星海，各种大招杀球，我永远就是杀不下去，因为对方的被动接球技能呢等级实在太高了哦。不管怎么样打下去，对方就一定会用他的被动技能呢把我打下去的球接起来。所以呢，我强烈的推荐各位，如果呢你有资源足够的话，请选有接球被动技能的角色，并且把这些角色的被动接球技能通通都点高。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这部影片的所有内容啦。那么在这边呢，要感谢小木偶呢借给我这个日服的账号，来让我们呢有一些示范画面可以跟各位呢来做解说。最后也要推广一下我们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的小群组啦。在这个群组当中呢，有各个日服大佬可以来跟各位分享一些关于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的一些攻略心得。欢迎各位对排球少年 Touch the Dream 有兴趣的朋友呢，都可以一同来加入这个群组，了解更多哦。好，那么感谢各位朋友今天的收看，我是台湾男，我们下部影片见，大家拜。